盘点全网比五杀更好听的声音。蓝璇下次注意。是玄策，也是我比较熟悉的英雄，主要还碰见了，这不是在关公面前耍大刀吗？他很想被甩我，可是距离不允许，把我勾走的进度条很重要。3万了，下一个勾2秒，贴他脸，即使他出钩，也只能勾到小兵。毕竟我打的玄策比你吃的米饭还多。想追。布克的定位真的是收割吗？可我不这么认为，我只是来晚了。看到安琪拉了吗？你可以看不到，打掉复活甲，等他大招锁定，很想逃吧？逃吧。先刷3次佩奇，可是你的草丛动了，反应还是太慢，居然还有一个减速了，那就先拿掉你，剩下一个赵云先拉开，找准时机，金身让他迷失方向，那就还剩一个，金身换掉，买个名刀，不出草，等他过来，玩玄策呢，不要这么着急，还是那句话，想追。好，下次小心。吕布回头躲避附魔，这个血量不要怂，直接干。没附魔的吕布就等于超级兵，注意他 CD 马上好，闪现再躲附魔，你毫无还手之力。丢一增压攻速，现在附魔，但已经晚了，下次小心。针对我是吧？直接入侵野区，我主动送上门来。哟，急了，冲砍击飞，躲得不错。过回影子，想跟凯对 A， 那正合我意。冲砍击飞，一刀跪下，瑶瑶你也跑不掉。还有你，狄仁杰，下次小心。这把换我针对你了，李白还敢嘲讽我，那我等着哟。中路有限，从野区绕过去等人清线，不错，主动送上门，一墙之隔，你只能放大，但我能无限操作你。拿下，进草回城，有情况听按键的声音。来了，雕虫小技。龙王刷新，绕过去看下视野，被发现了，极限天身躲避致命伤害，等着 A 我，那正好，我也在等着 A 你。不好意思，我就一下。大胆，敢偷我了。提前跟你说声抱歉，因为蓝和人头我都要，下次小心。站着不动，白给吃吗？跑得挺快。哦，原来是卖队友啊！不好意思，我的刀只想瞄你。当然瑶妹也跑不掉，下次小心。C 神降临。死神降臨，一技能加速，強化普攻躲避控制，一嘢兩嘢，嚇死了你！在我猥瑣发育了一整局之后，小乔还是带人团灭了我的队友，要输了吗？此时队友来了一句放手一搏。既然如此，我绝对不能辜负他们的信任。死神先執你元芳，一技能加速，一嘢兩嘢三嘢，俾人控咗冇關係，四嘢五嘢六嘢七嘢八嘢，嗱下 Pentakill。